你知道吗？特斯拉的音响可是100万级别的马丁洛根，但是没有调节的话，音质就普普通通啦。经过我7天8夜不断的测试，终于找到了最好听的特斯拉音响设置。小课堂开始啦！从左到右分别是低音8.0、4.5、中音负2.5、4.0、高音6.5，高音调高1点，可以一定程度的掩盖胎噪。沉浸式音效调为标准，打开自动，记不住的可以点赞收藏，关注我，我将持续分享特斯拉31.7%的女性车主最关心的用车技巧。嘿，关注一下我。